来点大肥肉啊，天天吃海鲜，今天换个大肉吃。太贵了。进来老铁，能不能给我来个双击？来，朋友们，今天咱来一个油炸小龙虾啊，帮我炒一下。葱姜蒜啊，喜欢吃小龙虾的老铁啊，来，老铁们，今天咱来个龙虾下面啊，进来的老铁不要闲着啊，给我双击逮一逮啊，你们自带碗筷啊，过来我请你们吃啊，双击啊，六六六，来一个深海里最大的腿，必须搂它。这么劲道，老铁，你们吃过吗？没吃过啊，一定要给我一个双击。来，老铁们，今天吃一个不一样的。太腥太腥了。如果爱情和一夜暴富，你会选择哪一个？选择爱情的双击，选择一夜暴富的关注。我来个抱抱。骗不了我了吧？没黄，哎呀，没黄也没有肉啊，老铁，老公，你不是说满黄满肉的吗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也看不到里面。这样的蟹子怎么上热门啊？没事，俺们家老铁会给你双击的。人家这太丢人了。妹，你干嘛呢？你这样能喝吗？姐，你别管，待会自然有人喝的。你们怎么都吃上了？你不等等我呀？多吃一点，姐，这个芹菜太尖也太辣了吧？妹，来，喝口饮料。我要喝这瓶。哎呦！你们。
双击是人情，不双击是本分。你给我一个双击，我欠你们一个人情。